各位观众朋友大家好，欢迎收看与钱同行，我是主持人张晓婷。在最近啊，我们可以看到美国的矽谷银行宣布了破产倒闭，那么政府赶快出手来接管。那接下来再看到呢，好不容易这边火熄了，但是另外一边又烧起来了。再看到是瑞士信贷的部分，一样瑞士银行也出手来相救，危机再起。再来看到是第一共和银行，所以今天要请到刘永宁老师永宁哥来到现场。看到一连串的危机，虽然大家都说这个在这一次的矽谷银行不会像2008年的雷曼兄弟，是，但是这样持续的烧，还是让大家觉得很害怕。对，没有错哈。那其实这个没有讲错哈，就是说当初这个矽谷银行一倒闭的时候，其实有一点人心惶惶啊，因为它毕竟是这个美国第16大的银行，那么大家也会很担心，而且它的客户大部分都是新创公司，是。那现在就问题就来了，你这家银行如果倒闭的话，大家存款领不出来的话，这些新创公司恐怕也要跟着倒闭，而且是接连很快的。对，就像骨牌效应这样的倒闭，所以当时呢，真的是在矽谷这边哈，真的人心惶惶。那这金融机构，尤其银行最怕的事情，不是在于说你的生意好不好，而是在于说挤兑。嗯，你知道，尤其是大家在同一天，那等于是两天之内有多少人要来兑现呢？对，没错，其实那个 SVB 就是那个矽谷银行，其实它并没有说它那个钱少到会倒掉，其实它很多的，它其实有很多的资金呢，它的资产非常的雄厚。那可是问题在哪里？它的资产都几乎都是债券，那债券呢？因为现在美国的债券它没有流通性了，你就卖不掉，那卖不掉没有办法变现，没有现金流，对，没有现金流。然后这个消息一出去以后呢，大家就跑去挤兑，它一天就要两天之内要被提领了420亿美元。吓死！开什么玩笑？对不对？哈，本来没有要倒也被领到倒，对，就是这样子，你知道吗？所以这个就是为什么呢？这个联准会呢要赶快出手，时间也很快，对，很快，三天之内就解决掉了。对，是不是也担心上次的事件再重演？对，就像这个雷曼兄弟，那可是呢，因为那个矽谷银行一倒闭之后呢，大家的看法都一样，就是说大家不要怕，不会有这个引爆这个金融风暴，因为它的规模不同。对，因为它的情况跟雷曼兄弟完全不一样，因为它是区域性的银行。哦，就是说你今天倒了，大概就是在这个区域里面，这个会可能会有一些骨牌效应。可是呢，雷曼兄弟不一样，雷曼兄弟是世界性的投资银行，所以大家都会有牵扯关系。所以他那个时候雷曼兄弟倒了之后，像花旗紧接着也差一点倒掉。哦，花旗这么大，对，差点倒掉。所以，一开始的时候大家的看法都一样，就是说，他这个矽谷银行不等于雷曼兄弟，所以大家不用担心。可是呢，我要讲的是，对，这两家银行的规模各方面确实都不能比的，不能比。可是呢，我认为真正不同的地方在于说，雷曼兄弟是压垮金融体系的最后一根稻草，那矽谷银行是压垮金融体系的第一根稻草。哦，这个是他们不同的地方，它是开始。对，它是开始。但是如果它滚下去的话，对，就会出现第二个雷曼，第三个雷曼，你知道吗？哈，那所以当时我的讲法说不一样，它其实是不一样，是在位置不一样，位阶不一样，一个是第一根，一个是最后一根。那所以呢，我当时讲说这个问题应该不大，可是以后会不会再出更大的问题？我觉得这个可能性非常大，非常高。所以万一联准会不赶快来出手相救，不采取行动，一棒接一棒。哦，那个很麻烦哈，因为为什么哈？我拿这个图来跟大家解释一下哈，跟大家解释一下，大家看一下哈，我是把这个矽谷银行呢，跟2007年7月的二房风暴、二房危机呢，把它化作等号。这二房什么叫二房这个事件啊？二房事件就是房地美跟房利美。在2007年7月的时候，因为当时呢，美国他们的联准会也在升息，当时的基本利率哈是6.4%，我们现在的基本利率呢，美国的基本利率是4.7%，到了昨天又增加了，然后又提高了。OK， 那所以发生事情的时候，你看当时的这个利率跟现在的情况是一样的情况，什么都是高利率时代，都是在快速升息的阶段。是，那所以呢，现在的大环境跟当时是一样的。然后呢，这个二房危机爆发了之后呢，这个道琼指数呢，它下跌了10%，下跌了10%。那个时候，美国的政府的态度就是说，
他不用怕啊，他只是二胎的银行，他们是贷二胎，就是我们房贷有没有？我们先跟银行贷款，然后呢贷的不够，我再去跟二胎的这个贷，贷二胎出来，他是专门做二胎的。好，所以呢，大家就讲说，这个二胎的银行这没有关系啊，对不对哈？他倒了就倒了，这没什么关系。可是呢，到了当年的8月31号的时候，美国政府发现不对了，因为如果它倒的话，后面会一连串的股牌都会倒掉，建设公司会倒掉，银行呢，接下来的银行也会跟着倒。那所以呢，当时呢，这个小布希总统他就提出了一连串的措施，去把这个事情弥平掉。那政府呢来接管了这个房地美跟房利美这样的，所以呢，你可以看哦，就大家看，哎，真的没事了。所以美国道琼指数呢一路反弹，反弹起来甚至于超过原来的起跌点，是，那就表示大家的信心都回来了嘛，就没事啦，对不对？可是呢，你看哦，从2007年10月开始呢，道琼指数继续跌，继续跌，继续震荡下跌，一直跌到呢2008年9月15号那天，雷曼兄弟宣布破产，糟了哦，雷曼兄弟说，那其实呢，他的这个。应该说它的动能已经一直累积了11个月，累积了11个月，那跌道琼指数呢，在这一段时间呢跌了20%，其实它跌了20%，那所以我就讲说，雷曼兄弟它是压垮的最后一根稻草。那么那这一次呢，因为升息它是暴力升息，升息太快，所以呢美债它是直接就跳水式的崩跌，所以变成股债双杀，所以呢，这一些像是我们的台湾的保险公司也是一样，保险基金大家都一样，在去年的第一季呢卖股票跑去买债券，完全正确的操作，可是呢，结果论来看赔翻了，就是矽谷银行为什么会倒，就是因为他手上一大堆的债券，哦，他的做法是对的，可是呢，结果是错的，因为没想到是这样的一个。对，所以呢，我的意思就是说，其实现在的情况跟当初呢，这个2008年金融风暴爆发之前的环境背景是一模一样的。那你这个问题没有解决呢，那你这个事情以后应该有机会爆发。这个是加权指数的，我这是季线图，就是一根 K 棒是3个月的，那这样子会比较能够清楚一点。这是公元2000年的网络泡沫化，网络泡沫化的时候，我们的这个加权指数从10256跌到5422，因为当时呢就出现了网络泡沫化的问题。你看这个回档幅度呢，跌幅47%，哇，很多投资人没有看到这样子，对，吓坏，对不对？跌了47%，然后呢之后呢，大家就觉得说，哎，大概问题已经解决了，所以它反弹起来，反弹起来呢，反弹了91%，它甚至于超过10256，对，它达到10393。可是从那个时候开始，才真正的爆发网络泡沫化的危机啊。然后呢，它一路跌到341。好，所以这个就告诉我们说什么？这5422到10393这一波叫做逃命波。所以有逃掉都很幸运。可是那个时候很少人逃，因为大家觉得没事了，太棒了，对，大家觉得没事了，机会来了，还过前高，没错哈。那然后呢？你看哦，这个是金融海啸。金融海啸是从9859跌到7384，就是二房事件爆发的时候。是，那它跌到7384，然后之后呢，它从7384反弹到9309。当时呢，大家也认为说没事啦，差不多了。对，因为也已经处理好了哈，都没事了。结果呢，才真正的开始起跌，才真正开始起跌，跌到3955。所以这告诉我们什么？大家看一下，我们现在的情况是怎么样？18619跌到12629。对不对？跌了6000点，对，然后现在反弹起来了，快到16000了。对啊，快到16000了，对不对？大家是，然后看一下，矽谷银行没事啦，这个瑞士信贷没事啦，第一共和银行没事啦，对不对？但是问题都小问题啊，应该都解决了，所以呢，现在开始反弹，对不对？那问题就在说，会不会历史重演？这一波是不是逃命波？所以永宁哥是不是？因为我们看到前两次。等于第一次跌的时候不是真的跌，对，第二次才是跌真的，对对对，那第一次都预演而已，对，然后真的上演的时候一定让你对，就跑都来不及跑，对，因为真正爆发的时候，因为之前呢大家都已经信心满满，就是已经过去了、啊、都没事了、啊、对不对？所以反而大家最松懈下来的时候呢，就开始出事了。这个投资市场真的很难哎、欸，心理战很可怕，对不对？很可怕，对，甚至可能有些人觉得说，哎，那到了低点了，我加码。对哦，那个很多哦，那个尤其是刚刚起跌的时候，很多人就跳进去加码。
结果加码就完蛋了，一路跌。对对，不知道到底地板加在哪里。对，反而地板出现的时候，大家都不敢买了。对，都是这样子。那这个是呢，我在画的这个推背图啊，就是今年的走势哈。大家看一下，我们今年一月的最低点是14001点。嗯，那从这里呢开始涨，我的预估呢大概可以涨到四月了。大概可以涨到四月。那么大概高点大概在16300到16800之间。那如果没有到这个，但千万不要，我们这是预估值哈，它不是一定会来哈。不要到时候来留言区洗版。对对对，那啊，才到16000就下来了，你不是说16300吗？说好的16300呢，对不对？千万不要这样子讲哈，我们只是做个预估了哈。好，到了这边之后呢，它会开始震荡。哦，它会开始震荡。那震荡整理了之后呢，好，到了第三季末第四季的时候，就开始要出现一个决战点了。到底是要往上走到18000到19000呢，还是要往下跌到10000点附近？哦，那个时候要决定了。那谁来决定呢？就要看那个联准会了。联准会到时候呢，如果说它开始降息的话，那这个盘就有机会往上走。那它如果坚持不降息的话，那么接下来呢，这个很多银行要出事了，这个是一连串的银行要出事，尤其是我最担心的倒不是银行出事，我最担心的是债券流通性的问题。因为你如果一直维持在高利率，我们不要讲说它降息了，不要讲说降息，它就维持不变的话，那它的这个基本利率呢大概也是在5.1-5.2%左右，大概在这个区间。那5.1%这么高的这个情况之下呢，那他的债券上不来。债券上不来的时候，大家不会去买。对，你知道，因为大家还说啊，你这债券会不会跌下来，所以不会去买，不敢买。所以债券的流通性出问题的话，你看你要注意哦，美国这一次美国的债券都出问题了，瑞士信贷呢，它也是债券流通性出问题，就资金的流动出问题。那请问一下，大家回想一下，曾经有发生过一次欧洲五国的事件。那个时候就是债券的问题，叫欧债风暴，对，对不对？好，现在连美国都出事了，请问一下，你觉得欧洲五国是能度过得了这一关吗？是不是？所以呢，我觉得这一次的问题，真正的大问题应该是在债券的问题。所以呢，到时候如果降息的话，那债券的价格就会起来，才有机会上来嘛。那个资金的流通就非常的流通性就非常好，那这股市就容易上来。对，所以它如果不降息的话，那我们就要非常的小心了。好，所以在台湾的部分，我们可以看到台股依旧跟美股还是高度联动。是，所以在看联准会到底在年底升息降息。对，所以现在在整个银行业的危机跟通膨真的很两难。对，非常，就他现在啊，美国他们现在呢，我跟你讲，现在全世界最痛苦的人不是我们，是鲍尔。你讲，哇，讲一句话就撼动了。不是，他知不知道他应该要停止升息，应该要降息？他也知道啊，他应该要释放资金出来啊，所以债券价格才能回升，那整个资金才能够流动嘛，哈。那他也知道，可是呢，他能不能升息？他能不能降息？不行啊，因为他连续讲了两年，他一定要把这个通膨压下去，压到2%嘛。那现在还在6%，你就说我要降息了，那人家这不疯掉了，对不对？所以他现在前有狼后有虎，你知道，只是说两害相权要取其轻而已。对。那他现在呢？我的看法是认为说，我认为他五月或许还会再升息一码，不敢保证这个。或许还会，可是呢，到了下半年应该不会再升息了。可是会不会降息哈？那我们可能要等到第四季才能看得出来。是，好，所以在台股部分，目前我们可以看到在将近16000了。而且相对其实台股最近蛮强势的。对，没错。比起美股啦，其他的亚股。对，我们非常的强势啊。为什么会这么强势啊？我们讲句实在话。我也不是很有把握。我的猜测，两个原因啦。第一个呢，是现在其实是属于一个选举行情。大家可能会觉得奇怪，不是明年一月才选举吗？为什么现在就选举行情？宇宁哥之前有讲，选前的一年就是选举行情。对，筹措资金的。对，现在积极是吧 ？OK， 好，那资金显然还没有完全拿到啊。那第二个呢，就是呢，因为到目前为止，我们可以看得非常的清楚。本土资金都不敢进场，
那我们简单的讲就是说，你现在全部都是外资啦，还有本土法人在进场，那你散户啊、中实户、大户都没有进场的时候，那到时候这一些的股票要卖给谁？就等你来接手。对，所以呢，我觉得强势是这个原因。然后它继续强势的话，那是总有一天散户、中实户、大户都会进来的。对。好，所以永宁哥提醒大家，现在整个台股虽然看起来是很不错，但是危机四伏。对，还是危机四伏。短线上大概还有一些获利的空间。对，对。但是就是你真的要盯得很勤。对对。然后刚刚也讲了，可能在这个四月份的时候，会有一个开始震荡、震荡、震荡。是是。所以大家还是，如果你有解套的啦，获利的啦，对，先收一点回来。对对，没错，放到口袋才是真的。没错。好好，非常谢谢林哥今天来上我们节目，谢谢，同时也谢谢大家收看《隐形通行》。接下来的工商服务时间，请大家跟我们一起看好看吧。它是澎湖福朋喜来登酒店推出的海皇鲍鱼干贝 XO 酱。小小一瓢啊，可是有大大的学问，里头有很多像是呢这大干贝就有很多像是这20多种的氨基酸，其实对于你人体之间是非常有效的，因为它里面有球蛋白，也是加分再加分。